有些事儿他不容你不愁，说穷也愁，富也愁，穷愁愁的是钱不够，我们这不愁钱多的被人偷。小伙子愁，姑娘的眼光他只看钱，姑娘愁，傻小子没钱没他他还挺牛，酒喝牌他冲大头，爸爸愁，儿子长大不服管，妈妈愁这个女儿大，他是太爱时髦他爱风流，爷爷愁在家净当二把手，老爷愁傻子他走吧走吧他净拿臭菜头。做买的头买的家里的是假货，卖的头卖不动砸在了头里头，抽烟的头花钱不说还减寿，喝酒的愁我碰上假酒那么好就把命丢，小偷愁治安太严难下手，这个骗子愁我难得碰上个冤的头，说矮个的愁我见人总得往上头，高个的愁我出门进门他总碰头，瘦的愁吃不着好的都不长肉，这个胖的愁我喝点凉水都长油啊。国内的愁啊，海外也愁，上学的愁那快毕业，毕业的愁找博士后，那个博士后他也不成了，还得愁着当教授，当了教授还愁，妈的家带的口，爱人的前途也不能丢，弄不好南辕北辙分两头，他是两地分居愁上头，说家里的愁拜的愁，他们出门学校也是愁，老师们愁，学生上课不听讲，学生愁，这个作业他永远做不到头，家长愁，教育子女真不易呀，他是中文英文哪一样他也不能丢，校长也愁，上任容易下任难，啥时才能退了休，理事会愁，那个学生太多教室不够，啥时能买上咱们自己的楼啊。无论是家里头还是外头头，是国内头还是海外头，咱大家还是别发愁，都来都去成都乱着头，来出去埋了头，高高兴兴欢天喜地抬上头，有头不会太长，有那个麻烦不会尽头，忘掉忧愁不便喜，喜笑颜